我可是这世界上独一无二的玫瑰，要保持最芬芳、最美丽的状态。我做了一个决定，想告诉你，我要离开了。刚来就要走啊？你还没给我除草呢。我说的是那种再也不见面的离开。再也不见面？那我怎么办？我想去其他星球看看。我把火山打扫干净了，其他地方也都清理过。你要照顾好自己。随便你，我才不在乎你要去哪里。对不起，请你原谅我。祝你幸福。走吧，希望你快乐。愚蠢的我们浪费了时光，把情感隐藏，现在你也将离开我远去。我愿你能原谅，真希望我早一天表达我对你的爱。